女子爱丽丝洗衣服的时候，竟然将自己的孩子放入到洗衣机当中，将洗衣机的开关键打开之后，便回到了房间当中，一直到用奶瓶找不到孩子，这才发现孩子已经消失不见，赶紧将孩子从洗衣机里面拿出来。这是爱丽丝的第一个孩子，但是爱丽丝却玩心不减，每天不是想着跟闺蜜出去玩，就是拿着手机，根本不顾及孩子的生活。这一天接到了一个聚会的邀请，便在家里面翻箱倒柜的找起了合适的衣服，孩子肯定是不适合带去聚会现场的。爱丽丝便将奶瓶放在床上，让孩子饿了自己喝，随后便来到了聚会现场，几人在一起群魔乱舞，却被隔壁的好心大妈发现了这一幕。爱丽丝玩了一天，回到家之后，却发现孩子已经消失不见，赶紧到处寻找，幸好在床底找到了孩子，但是也并没有换其他多少的母爱。这天又接到了出去玩的邀请，又直接将孩子放在床上，知道自己出去的时间长，贴心的放了2瓶奶。这时的爱丽丝将大门紧锁，出门便遇到了隔壁的大妈，寒暄了几句之后，便关上大门，来到了聚会的地方。这是一个露天泳池派对，没想到爱丽丝回来的时候，却直接被警察控制在了手中。原来是大妈发现房间里面的婴儿哭声，赶紧破门进入到房间里面，才从床底将婴儿扒拉了出来，随后赶紧打电话通知孩子的父亲，这才让这名小家伙得到救援。就算爱丽丝如何后悔，也难逃坐牢的结局。